之前发的几期作品呢，赢得了广大好友的喜欢和认可。那么俗话说得好，春天看花，秋天看果，那这句话应用在我们这一颗木瓜海棠上，那真的是恰如其分。那我们这颗是海棠呢，它是一颗双干的海棠啊。行，那话不多说，今天呢，我要带大家一起仔细的观赏一下这一颗木瓜海棠。能将眉宇梢，只高这情难酬，只归这人应酬。持戒或执他不能求，醉风歌执他不必候。只愿灵犀过西陵，广安相同。晚来听吹奏，只一听秋水问扶摇。几弦明。好了，那红花绿叶，那这束海棠花是不是特别的漂亮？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了，有喜欢的朋友可以点点关注，那你们的支持呢就是我最大的动力了，谢谢大家。